心在离别前的。傳來法語問你是我的家屬吧，原來我已自那白浪之巔墮下，明明分開，為何打這號碼？你可會很不解，我怎不刪了他？我知不該。但辭不改，像某種流亡的愛，千里之外，聯繫還是依在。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？要是我今晚異地斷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趕搭通宵客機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？在無人以口裏煩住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，是我自私今世最後騷擾的人兒，只想是你。誰聯絡你？若我在某冰川遇難，然而教你苦痛亦算黑色浪漫，甜蜜那陣時關掛日子總講到大淚眼，誰料情感無常，這假設太簡單。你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？要是我今晚異地斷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趕搭通宵客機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？在無人以後去牽絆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，是我自私今世最後騷擾的人兒，只想是你，必須是你，很想被念記，即使淡淡回味，就算在身亦被嫌棄，都想這遺言說好想你，可惜最尾未夠運氣一起。有沒有一絲？要是我今晚話到嘴邊打住，早變陌路人，常有幻想是大忌，這號碼應該長眠於手機，就算死亦別再騷擾你，若覺得這惡作劇真的很頑皮，在個別式給我帶淚奔喪的情人，只想是你。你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？要是我今晚異地斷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趕搭通宵客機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？在無人以後去牽絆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，是我自私今世最後騷擾的人兒，只想是你，必須是你，很想被念記，即使淡淡回味，就算在身亦被嫌棄，都想這